机械表不戴会不会坏？不会，但是会有影响。什么影响？一般机械表动储42个小时，2、3天不戴走慢了很正常。但是如果你要戴，记得先上链20圈，千万不要甩表，3下之内必伤机芯儿。但是新表会比较特别。怎么特别？刚出厂的新表走得会稍快一点，慢慢磨合一段时间才会更精准。刚拿到新表，你需要先上链20圈，然后再调时间和日历，然后就是每天需要佩戴8小时。长期不戴会坏吗？会，长时间不戴表，动储耗尽，机芯里的机油就会变干，就会导致零部件的摩擦增大，然后影响机芯的寿命。长期不戴怎么办？找个靠谱的维修点，定期上机油做保养，千万不要自己开盖，不然以后有什么售后问题，品牌方可就不管了。那你觉得一天戴8个小时手表很难吗？